欢迎收看贵州00年女娃在浙江租房打工第10年的真实生活 vlog。刚刚一大盆炒起来就这么一点点。我这个遥控空调说坏就坏了，我开都开不了，我要热死了。这个房子就是一次性的，姐妹们，一碰什么东西就立马掉下来。我炒完菜出来，直接全身是汗，我现在都好难受。把我的小风扇直接抬过来吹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以前我刚出来打工的时候租的那个房子也是没有空调，一到夏天就往那个水库里面跑，真的超级热。我的眼睛每天都是睡不够觉的，然后每天都是那种迷迷糊糊的那种感觉。我姐妹那个厂上班的比较晚，应该是7点40多、8点了这样子才去，然后现在是7点11，我剪一会儿视频。现在都还没开始去，我就已经流汗了。上班去了，拜拜，姐妹们。带两个桃子去，等一下吃完中午饭可以吃。上班去了，姐妹们。插板在哪里啊？大概的到啊，你为啥？针具。哪了？还有3线，放一根线。吃饭啦，姐妹们，看我这个南瓜尖和我姐妹的这个炒饭。吃的光光的，累死了，我都没看，走了。2块钱手奖我去做这2件。
好像是吃了才够花的这个。我这个脸都是油乎乎的。你车挺好的。回家喽，姐妹们！我现在就感觉我像个粘豆包一样。这个50西瓜多少钱？2块9毛8。买了一份西瓜11块钱，回家喽。妈呀！我叫那个房东来给我弄这个空调，他都没来弄，我要热死了。现在已经10点了，我刚洗完澡。那个房东，我今天跟他说让他来帮我修这个空调，应该是这个遥控坏了，他都没来给我弄。他说好的好的，我以为下班回来我的空调就可以开了，没想到姐妹们，你们知不知道这个空调除了这个遥控之外，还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开呀？我真的又热化了。我刚洗完澡，然后现在就感觉全身已经要流汗了。这个房间退房了，那个房东叫我来这里拿这个遥控，看这个房间没人住了，走了。我试一下能不能开我这个房间。啊，终于得救了，姐妹们！